小朋友，我们今天来做一个飞行机。那我们先来看一段影片。哇，这飞行机看起来好好玩哦。那我们的制作步骤呢？第一个，先在家中找一下可以利用的废纸，比如说影印纸、日历纸、月历纸、色纸。记得找不一样的纸张来做做看。那等一下我们才可以做实验哦，看哪一张飞得比较好。第二个，把纸张剪成正方形和一张长条状。那如果我们没有正方形的话，你可以将这张纸张沿着红色的边线往上一折，折出来之后就会有折痕。沿着这个边线呢，然后剪下去，然后之后再摊开，就会有一张正方形的纸，跟这个边边的边角的长条纸。那长条纸我们不用这么宽，那可以再把它剪细一点。好，那我们先拿出正方形的这一张纸，不一定要15乘15公分的，只要是正方形的都可以。那拿到这个正方形之后呢，先对折一条线，对折了之后呢，摊开，我们再把它另一半，下面这一半开始把它折线折起来。那用对折的方式，折到一半就好咯，另外一半就不要折了。然后我们把折的地方呢接起来，接起来之后，我们用胶带固定住。那胶带固定住之后呢，我们再拿出另外一条长条的长纸，那把它贴在有胶带的地方。好，这一张纸呢可以当成翅膀。那就开始做好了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试飞咯。这做起来好像很简单，但做好之后你要试飞看看哦。请你仔细观察一下，哪一种纸张飞起来的飞行会飞得比较好？那请你想想看，为什么它会飞得比较好呢？好，那老师讲到这里，我们就开始动手做咯。那如果做不起来，没关系，你把影片再多看几遍，跟着影片慢慢走，慢慢做，那就可以做出你的飞行机咯。